你以为画个圈就可以帮蓝色妖姬打捞切尔西吗？那你就错了，这样打捞是不能通关的。蓝色妖姬生气了，那你以为打捞奥利给就可以了吗？那就更不可能了。不但不能通关，蓝色妖姬还被臭哭了。那要怎么才能通关呢？快点告诉我，不然我就电摇你。先别电摇我，其实想帮蓝色妖姬打捞切尔西很简单，只要圈住切尔西就可以了。这下你们不会再电摇我了吧？